大家好，我是老高。我们这个地方啊是河南渝北，今天是2021年10月19号上午的9点。看看朋友们，云在跑，风在呼啸，真是秋天迎来的。哎呀，大风吹的树都弯下了腰，真是秋风扫落叶呀。树枝在大风的吹动下翩翩起舞。今年的柿子也是硕果累累呀，被果实压得不得不低下了头啊。还有那红彤彤的山楂，野花非常的好看。看看朋友们，田地里的红树叶子成啥样了？天气这么冷，我发现了一棵野草花，朋友们看一下，我也叫不出它的名字来，非常的好看，非常的鲜艳。如果哪位朋友知道了它的名字的话，可以说一下。我带朋友们再看一下，我们这会儿有这种植物啊。人们常说田间地头无杂草，到处都是宝。看看朋友们，这就是我们这会儿的植物，到处都是。我们称它的名字是野枸杞，不知道朋友们怎么称呼它的名字？看看朋友们，到处都是啊，野果非常的鲜艳，结的真是硕果累累啊，都把它压弯了腰。今天我带朋友们再看一下这样一种野生植物啊，非常的少见，非常的稀奇，我也不知道它的啥名字。走，我带朋友们看一下。看到了吧，朋友们，它一般的都是给这个树上爬，而且呢爬得非常的高。咱们可以看一下，这样吧。朋友们可能是看不清，我给大家摘下来一个，咱们看一下啊，看一下具体它是啥植物啊？看到了吧，朋友们，这就是这叶子的形状。哎呀，好不容易摘下来一个，看看朋友们，这究竟是啥东西了？朋友们近距离看一下啊，它的样子是不是好像一个甜瓜一样，是吧？我也品尝过，它非常的苦，你看一捏，软软的，好像一个熟透了的瓜。哎呀，风在呼啸。这南瓜藤也不行了，经不起寒风的袭击啊！这杨树叶啊，已经被这场秋风基本上扫落完了啊！真是秋风扫落叶，残酷无情。哎呀，今天这场大风啊，温度也降下来了，风太大了。朋友们呢，出门在外啊，一定要多带衣服，谨防感冒啊！好了，朋友们，换衣服，继续去掰玉米吧，开始干。玉米棒太吸人了。穗儿都不小啊，其实抓都抓不住，上去吧。看着炕头。